恩典365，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面。昨天和大家分享到说，在基甸的身上，神怎么样带他一步步进到神对他那个荣耀的计划里面。在这个过程当中，基甸这个人，他的原来的天然人里面有很多不适合的，比如说神让他做一个领袖，他胆子非常胆怯，不适合，比如说他很没有信心，比如说他很凭眼见等等，这些他的个性，他的这个人的特质里面很多东西需要被神一点一点修剪，神在修剪他。而当这些修剪，基甸顺服下来说，虽然我有很多我的想法，但是主你这样说我就顺服的时候，时候就到了，神开始可以做工，神开始可以用你用我。是什么时候？当我们真的愿意对神说，虽然我有很多我的想法，但是我愿意顺服。其实耶稣给我们很好的榜样，对不对？在客辛巴尼园里面，耶稣说什么呢？他说，如果能够的话，求你把这杯挪去，然而不要照我的意思，照你的意思。那个降服，神的荣耀就彰显出来。谢谢主。而接下去呢，神虽然好像是一个严厉的教练，逼着他去面对自己的问题，而另外一方面，神也是一个体恤的父亲，神要他出去打仗。你知道这一战对基甸而讲是很严厉的一步，因为这一步呢，之前也不过就是半夜去把人家偶像给拆了，小事一件，现在真的要打仗了。而且前面经历了神所做的这些事，32000人，结果呢，30000多人都被赶回去了，剩下300人，这仗怎么打？他里面一定很胆怯，七上八下，神都知道。你里面有多少战惊恐惧，你里面有很多的怀疑，主都知道，而且主体恤我们的软弱。主怎么对他说呢？我读给你听，他说，倘若你害怕，你就可以下去。倘若你害怕，你很怕去打这场仗，我告诉你现在该怎么办。倘若你害怕，你知道这是一个多么体恤儿子软弱的父亲吗？一方面，我是你的教练，我要教你去修正你很多的东西。你是一个国手，你是一个网球，你是一个游泳的国，我是你的教练，我就是要逼你去修正你很多里面的一些毛病。但是另外一方面，我是你的爸爸，我知道你现在很累，我知道你现在很不舒服，我们用年轻人的话讲，我知道你现在很不爽，但是我告诉你，你应该怎么做。这是一个体恤。你知道神也知道，神也对你说，倘若你现在害怕，倘若你现在软弱，倘若你现在很怀疑，倘若，主都知道，而且主告诉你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他接纳你的软弱，而且他带你继续往前走。